唔知道大家最近有冇留意到喺一啲指示嘅路标上面有啲红色嘅时钟咧？到底佢哋系啲咩嚟嘅咧？讲紧嘅就系由旅游事务署最新推出嘅城市景色 City in Tap 旅游项目啦。这个项目是由香港城市大学创意媒体学院团队去研发，并且邀请了本地青年艺术家参与制作出360度历史全景图，给市民或者是旅客透过手机就可以感受到穿越时空的体验。介绍回这个红色时钟先，它就叫做 AR 时钟，只要我们对一些指示牌上面的这个 QR code 按入去并且下载回 City in Time 应用程式，然后再对准翻呢个 AR 时钟，就可以同而家身处嘅呢个地方做一个金色对比。依家就同大家游历一下唔同年份嘅尖沙咀啦。第一站嚟到1937年嘅尖沙咀钟楼，可以见得翻喺钟楼旁边嘅九港铁路车站样貌，仲有单层巴士穿梭往来，真系好似亲历其境咁啊！由铁路站一路望翻过嚟维港呢一边，可以同实景对比一下香港呢几十年嚟嘅变化。大家仲可以揿一揿画面上面嘅 I 字，就可以睇到文字解说翻建筑物嘅历史背景啦。讲到尖沙咀地标性建筑，又点少得由1928年屹立至今嘅半岛酒店呢？依家见到嘅画作唔单止系由本地青年艺术家参照翻历史照片所绘画出嚟，而且呢一个应用程式仲配有动画同埋音效，非常之生动。呢一个咧就系梳士巴利道有第一代双层巴士嘅情景啦。城市景色已经率先在尖沙咀和中环推出，大家不妨留意一下身边的指示牌有没有这个 AR 时钟，而计划都已经陆续扩展去到油麻地、佐敦、深水埗和山顶，大家不妨一起去体验一下穿越时空的乐趣，一起 City in Time 啦。